而在台湾南台湾，我们来看屏东港呢，有铁皮屋住家，屋顶是整个被强风给吹翻了，而且是吹到30公尺远。当时一家4口都在睡觉，吓坏了，以为房子整个塌了，夺门而出。 屋顶整个被吹翻，光看就好吓人，沙石全吹进屋里。有讲那拢刷拢落落来，以为地震，然后很大声的声音，以为房子要塌了。大雨更直接倒在房子里，衣服、棉被，几乎所有家当都被淋湿了，整个家顿时成了一条小溪。出来才知道屋顶不见，是因为我们又进来看。 整个雨都是冲下来了，一家人还在睡，头上的屋顶突然被吹开，吓到冲出门，幸好一家4口都没有大碍，转往3科大楼休息。但是东港的状况真的不少，部分地区因为大雨淹了大水，路上还可以看到被水冲出去的家具，一些民众冒险开车上路，发现真的很难前进，只好作罢，等大水退去。 屏东、林边、东港等乡镇则是面临了停电危机，大风吹倒路树，树倒下来压断了电线，上万户无电可用，慌得不得了。台电陆续派人抢救，希望能够尽早解除状况。TVBS 新闻叶凤达、何家云屏东报道。